家好，这里是2019年的科技大会 Rise。那我们很荣幸的邀请到了极链科技的 William Joy， 欢迎。谢谢。那你好 William， 那其实这一次呢，我们是比较想知道，您这次参加 Rise 的契机，还有您觉得参加这一个科技大会的话，您本人的收获觉得是什么？对。参加的契机，应该市场部让我来的。这个 OK， 收获其实我觉得这次跟我去年去了一次 Web Summit， 跟这个其实都是相对来说比较国际化的一个这个科技峰会。对，我觉得整体能看到就是在创业初期的感觉，是很有共鸣的。在6年前一开始在波士顿刚刚创立这家公司的前身的时候，当时其实我印象很深，就是我在波士顿也是类似于这样的一个 fair， 但比这个会小很多。Okay. 然后当时在一个 booth 那边在宣传我们的企业。Okay. 对，然后这样的日子虽然已经过去6年了，但是现在今天看到很多的年轻人，对，其实依然在这么做着，他们可能刚刚起步。但我觉得这种感受可以让我觉得让创业者更加回到自己的初心，想到是为什么要去做现在这样的一件事情。那您觉得对于这些来参会的人，以及像您说的像您当年一样的这些 startup， 对于他们来说参加这次会议的价值在哪里？我觉得其实能看到很多现在成熟的企业，嗯，可能是怎么来做事情的。嗯，就是我相信就是有些时候可能目的性如果不那么明确的话，有些时候反而收获是更大的。对对对。 OK， 那么其实我们大家这次看到来参加 Rise 的人很热情，也很愿意学习。其实大家也都感受到科技现在它对企业和个人的颠覆和影响力。那其实对于企业来说，相信你也同意是，其实大家都面临着这样转型的一个挑战。那您认为在这个企业转型和这个跟上这个科技的速度当中，企业的面临的挑战是什么？我觉得企业面临挑战非常多，因为今天我觉得就从您个人的经验来说，就不管是小企业还是大企业，其实在每个 phase 都有它面临的非常多的问题。对，就我觉得包括今天我觉得极链依然是在大量的问题中。我看极链并不觉得它是一个有大量的这个优势，我反而觉得今天可能在外界看来我们比之前的任何一年都更加的 strong。 但我觉得从创始人看来其实问题是非常大的。因为我觉得今天企业看到的除了外部环境的剧烈变化，其实我觉得这个大家都能看到。对，更重要的是到了新的阶段之后，企业从组织到市场到管理到产品，我觉得都是面临着可能之前没有面临过的挑战。所以这个我觉得现在其实这个越是到新的阶段，越考验一个团队，一个管理团队，一个创始团队，他快速学习，快速从失败中去吸取经验教训的能力。所以可能您觉得重点在于是这个主要是在于人的能力去适应这个新变化，以及迅速的去从中获得经验教训，是吗？我觉得所有东西都在变，但是很多外部的客观因素没有是我们无法改变的，它就是 there right then there。 我们能变的就是人。 okay， 能变的就是自己。那么就具体一点，您认为目前这些颠覆性科技当中，可能对企业或者对个人来说影响最大的、最具颠覆性的是哪一项科技？影响力就是颠覆性最大的是哪一项科技？对，感受最深的，对。其实我觉得，我觉得这一点上，我认为是肯定是人工智能。因为从 PC 时代到移动时代到现在，其实很多新的一些创新出来，但是很多创新都还是偏 incremental 的，都还是偏渐进性的这种。但是真的说一个 disruptive change， 我觉得是过去2到3年人工智能所带来的对这个社会带来的巨大的改变。Okay。 而且这样的一个变化，会变得更加 profound， 对，更加深远。对，那有没有说，比如自己畅想过，比如说您觉得现在颠覆性最强的科技是 AI 人工智能？那在可见的未来，您觉得它可能会从哪方面比较具体一点的去影响到企业或个人？其实今天人工智能已经从
各个产业在赋能升级了，因为它并不是一个独立的技术，而是说它是依托于之前的产业进行重新改造和重构进化的。所以这个情况下我们所从事的就是视联网，就我们所看到随着 AI 和 5G 的到来，视联网是我们看到的非常大会改变和影响人们生活的。视联网就刚刚其实我们也看到说您刚刚的这个分享，这个视联网可能就是一个比较好的对 AI 进行运用的这样的一个应用，对吗？我觉得它可能往小里说是应用，往大里说其实我觉得它改变了人们娱乐生活的方式。因为其实最根本的是在过去15年传统情况下人们看视频就是看视频，而今天随着第一是视频的增长非常快，今天全互联网已经有84%的总流量是视频流量了，而这个速度还在继续增加。对，人们看文字看图片现在已经少于看视频了，而视频这个量在继续增加的情况下，我们所看到的是它在过去15年其实它的方式没有变化，但现在迎来了随着科技的进步迎来了新的变化。这个变化就是人其实在看视频的时候是不断的刺激和增加他感兴趣的地方的。对，但是人在过去的一些条件不具备的情况下是没有办法直接转化这些兴趣的。对，那今天如果我们再去看视频的时候，到视联网时代已经来的时候，我们比如说在视联网模式下再观看这个视频，比如说我感兴趣你今天戴这副黑框眼镜，我可以直接点开视联网模式之后，我可以直接点进你的眼镜，我就可以看到这什么牌子。对 对, 对，我也可以买个同款。 OK, 比如说我感兴趣今天，比如说你是一位采访者，我感兴趣你的背景，比如说你是香港某所大学毕业的，你之前的经历是什么。 okay, 我可以直接点击你，我可以了解到。明白。包括用户还可以直接对你进行评论，我们还可以看到在用户社区里面怎么看待你，怎么看待我们现在这样的一个 event, 怎么看待这个目前可能在视频中正在发生的一些新闻时事。明白了。这些都是相当于就是生活服务、搜索、社交、购物、游戏都放到了视频里面去，这是我们看到视联网将来非常大的一个能力。而这个能力最重要，要把这个能力实现是有公司愿意去从基础层来做到免费开源，让所有的公司所有的人都能享受到这项服务。所以这也是我们在过去几年做这件事情最大的一个动力，去往前走。所以在我感觉好像贵公司的这样的一个理念其实就是科技能够使人的生活更美好，对吗？对，也是视联网这样的一个能让人的生活和娱乐变得更加便利和这个符合自己的想法。对，是，其实科技从最底层的逻辑来讲，就是它的科技的进步其实就是效率的增加。我觉得因为就是如果换成最简单的语言但这个语言不是那么动听，因为我学数学的，所以我喜欢把东西放到最底层逻辑来讲。但如果说是你看到是效率增加，其实之前的整个视频的发展，大部分人感兴趣有对他感兴趣的东西的时候，我之前6年前我在创业这家公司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几个同学在宿舍里面看球赛，然后当时我们看到有一个人进球了，我们就都很喜欢那个球星脚上那双鞋子，但我们在 Google 上面搜了很长时间都没有搜到第几分第几秒出现的这个人的鞋子是什么，没有搜到。当时我们就在想，其实很多人看视频是有这些痛点的，但是就一直没有能解决掉这些问题。是是。所以与其说你看到感兴趣了然后你搜半天搜不到，为什么不能把在后面搜索然后搜不到这些东西这些问题全部解决掉，在视频中你就有能力直接点击了解转化。对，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闭环。对对。所以这件事情是我觉得是符合了刚才我们所说的底层逻辑，就是效率增加，没有中间商，没有中间环节。是是是。好，今天和您聊天很愉快，感谢您接受我们的采访，那我们差不多就到这里，谢谢大家。谢谢。